嗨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！在8月20日，合肥一对夫妻开馒头店，工作室没有开空调，也没有开风扇，同时中暑。幸好邻居的阿姨发现，然后抢救及时。网友都说低层人生活不易，随人知。还有网友评论说，真的很难。本来馒头就是小本生意，店租乱七八糟，成本又不少，也挣不了多少钱，为了生活是没有办法，但是身体健康还是最重要的。你能不能开风扇，或者是你为了省电费把身体累坏了？其实蒸馍馍谁都知道，那个风扇是不能开的，一开揉好的那个馍馍那个粉就干掉了，要么就把粉满房子都吹上。我感觉风扇还是不一定好使的。还有网友说，都说做吃的非常挣钱，其实很辛苦钱。说实话，什么都涨价，利润又低，越来越低，只有做餐饮的人最能体会得到。蒸馍馍那个蒸汽特别大，我感觉开空调也不怎么好。还有风扇呢，要看什么时候开风扇，我估计开风扇也不是很好弄。开风扇揉好的馍馍还没开始蒸的时候就已经干掉了那层皮，没法做。卖相还有看相都受打折，是不是？特别是卖吃的早餐呢，特别是卖馒头的，利润特别薄，早上起得早，利润是非常薄的。还有卖早餐的也是，早上4点3点就起来了，都是挣的辛苦钱。他肯定像一般馍馍店，你到馍馍店去看，做馍馍边做边卖了，我感觉就是不好安空调吧，应该反正是特别辛苦的，特别热的，他们真的是辛苦钱。今年夏天不是天气特别热吗？我发现我在监控上面看见，我在外地，我爸妈在老家，我在监控上面看见他们在地上睡觉。后来我打电话叫安空调的去安空调，我掏钱，安空调的去了，他问安空调的多少钱，安空调的说3000块钱，功率大一点的，功率小的不行。他说你的房子大。我爸一听立马给我打电话发脾气，说不按，马上就热过去了。其实呢，一晃1个多月又过去了，还是高温天气。没办法，那老人如果你强行给他安了，他跟我妈2个人天天吵架，我们心情也不好。所以他高兴了就安，不高兴我们也确实没办法，不能强行了他又好长时间都发脾气，搞得一家人都不开心。老年人又怕掏钱又怕掏电费，那些我们跟他包了，他也不愿意，他说都是一家人的钱。总之来说，他们一辈子舍不得，挣钱习惯了。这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吧，喜欢我的视频的朋友记得给我关注点赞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拜拜，我们下期见。嗨，朋友们，大家好。头段时间我媳妇儿做了一件让我非常不高兴的事情，因为他们在工地上干活，离我们大概有10几公里，老板不管生活，不管吃饭，然后旁边有食堂一个人12块钱，他舍不得花那12块钱，舍不得花12块钱去吃饭，在家里面偷偷的拿了一个小锅，拿了1捆面条，拿到工地上，每天中午自己下面条吃，而且那个面条里面连油也没有，而且连蔬菜都没有。到最后工地快结束的时候，我才听他说他一直吃的面条自己做的。我当时听到心里面特别不舒服，我当时就说他，你挣钱是为了啥？你人在钱有用，人不在那钱有什么用？你现在挣钱不是为了自己的生活，你去省那12块钱。我说他，你现在还在挣钱，你都这么省，如果你挣不上钱了，那你就不花钱了嘛。干活本来是工地上的活都是体力活，
特别轻，特别辛苦。你说你吃不好对身体伤害多大？12块钱都舍不得吃，你还在劳动，如果是你没有劳动，你更舍不得花钱。人活着啊，那个钱我个人感觉才有用，人不活着那个钱有什么用？这期视频就录到这里吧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今年很多地区啊都高温，40度都不算是高温排行榜，现在有些地方已经达到50度的高温。在8月12日，重庆渝北区消防救援支队他们在大湾收费站附近一辆大车拉了110头猪，出现中暑迹象，珍珠面部和身体都发红，消防人员分段架起了水枪降温。10分钟后，一车的生猪就明显有好转，而且当时的现场地表温度已经超过了50度。另外还有报道说，拉了一车牛也是中暑，也是用消防员给牛降温，当时的地表温度已经超过了50度。非常感谢消防人员，如果是消防人员不及时赶到跟他们降温，那一车包括猪，那一车猪都是价值30几万，还有那一车牛也是价值40几万。如果是不及时用消防员去用水枪降温，那肯定是损失惨重。今年很多地区网友都说太热了，已经有些地方超过了40度、45度、50度左右，甚至有些网友说今年的空调有时都把温度降不下来。还有像在四川成都那些高温天气地方，就连民工已经都受不了高温天气，有些把下午的时间都调到6点以后才开始上班，干到晚上12点、11点，凉快一些，没那么热。像这样的高温天气，工人的内裤整天水长流，所以还是大家在这高温天气一定要注意自己的身体，有了一个好身体，还有更多机会挣钱。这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我的视频的朋友记得跟我强烈推荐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拜拜，我们下期见。再补充一下，我们这边太凉快了，早上跟晚上还要加个外套，要不然把你冷的不行。我们这里没有风扇卖的，也不安装空调，是这样，拜拜。农民工真的不容易，他们在高温烈日之下，甚至在几十层的高架上面，一干就是10个小时一天，连他们的内裤都被打湿，干的是又脏又累的活，吃的是没有油猪的菜，而且每月的工资不及时发，甚至还有老板跑路的事都有。身体强壮，老板用你；如果是自己有什么毛病呢，只有回农村。如果是年龄大了，也不用你，也是回农村。他们没有高温奖，没有养老金，没有星期天，他们挣的每一分钱都是真真正正的辛苦钱。他们没有几险一金，也没有失业金，他们这群人才是城市不留名的建设者。